好，选举呢就剩下倒数不到两个礼拜的时间了。下个礼拜六1126呢，请大家一定要使用你们的公民权，一定要出门去投票。不论你支持谁，都要投下你神圣这一票，因为这一票有可能翻转你我的未来。再来呢，我们先来看一下新竹，竞争很激烈。本来大家都觉得高虹安好像稳了，但是你知道，就像很多专家说的哦，其实没有到选举最后一刻，真的没有什么是一定当选。我们来看一下新竹市长最新民调，16号凌晨开始就不可以再公布民调了，所以呢，今天算最后一天了。封关民调，我们一起来讨论。林卓水说他吓坏了，他说可怜的年轻人。怎么回事呢？来，新竹啊，中间选民很多年轻人，当然影响着关键的民调还有选票啦。九合一大选关键的时刻，那现在呢 TVBS 的民调里面就公布了最新的新竹市长民调结果，高虹安的支持度33%，第二名是谁呢？是沈慧虹28%，再来是国民党林根仁19%。那么前立委林卓水呢，就在脸书上提到，他认为呢，这个民调的分析原因是论文门的关系，年轻人开始群起，离开了沈慧虹，奔向高虹安。但现在呢，高虹安深陷助理门，所以呢支持度下滑，反而那些人就流回去了。好，现在呢沈慧虹又往上来，有三份民调哦，包含了林传媒、联合报、TVBS。在林传媒的这份民调当中，红色的部分，好，高虹安是目前呢是民调的最高。那如果在联合报呢，也是高虹安最高，但是跟沈慧虹30%、28%，只差2%的距离哦。再来呢 ，TVBS 的这一份民调当中，一样高虹安是33%暂时领先，那么沈慧虹28%，但是你可以看到它的比数慢慢在拉近。好，这个部分就是关键了。所以呢，林卓水感叹啊，新竹市的年轻人很可怜，因为呢被很多议题操弄情况下，好赶来赶去。那高虹安的状况呢？因为首先他被指控说诈领助理费，这是由周刊独家披露的。好，先前呢是说有13页内账嘛。好，我们先来看一下。后来高虹安不是出来开了记者会吗？好，当时候周刊是说发现高虹安不止涉嫌要求助理把加班费缴出来，当作公积金来用，还有呢，助理的本薪哦，好像被福报涉嫌被诈领。那高虹安出来跟大家有没有说清楚呢？首先，他否认低薪高报的情况，他质疑，内账是不是经过变造？他认为他绝对没有胁迫助理缴钱。另外，他说呢，加班费回捐是约定俗成，是沿用前任立委的制度。好，那到底这个状况，是否跟现实是一样的呢？他昨天也坦诚了，的确办公室会有那种洗杯子罚钱的制度，但他就喊冤说啊，这些真的不是他发明的。他说就是以前的立委办公室的制度，他们只是继续延续下去，但就被认为说避贪涉贪的关键。那么现在呢，据说有更多的这个证据出来了，包含呢吹哨者有组成这个爆料联盟要自救，但是很尴尬，12位助理说拍了影片，他们要自我澄清没有这件事，但是最后居然只有一位助理愿意公布影片的内容，因为其他人担心不知道这些影片之后会不会变成司法侦讯时的陈述证词，因此呢，这影片内容我们也看不到，因为他们不想曝光。那最后，好，总 ending 的总结就是，民进党团总召柯建铭批评，他认为高虹安是台湾选举史上最离谱的人。好，接下来这则新闻，我们就要带大家来看，到底办公室的机密内账，高虹安发生什么事？
高虹安办公室金报流出13页密账，高虹安疑似低薪高报，内账里面还注明因退款，似乎要求退回部分薪资，当成公积金给高虹安用。但高虹安却轻松推说这是办公室主任管的，和他无关。因退款或什么，那我想这个可能就是说，哎，他助理他之间，他可能在公积金的运作上，他会有一个说，哎，你建议你啊，这个要不要就缴回来或什么？但是我还是再次强调，我本人没有去强迫或胁迫助理做这件事。但助理辛苦赚钱，竟然有人要缴。出30万当成公积金，高虹安又说这公积金是助理主动发起，还欢喜甘愿，和他无关。是延续了前面的立法委员的办公室的制度，他们愿意来承担办公室的营运的一些分摊，约定好就说，哎，某部分加班费，可是不是要捐？这件事情我从来没有去胁迫或强迫大家要去做这件事。听到这里，网友忍不住嘲讽大骂：真是好棒棒！当你助理到底赚多少，如此欢喜甘愿把你当成佛祖吗？去你那上班是在。修道吗？天哪，连人家一个月领3万块的你都还要给他扣，哎，这真的很惯老板。你扣人家3万块的年轻人是干什么？明明知道说这样是不对的，前面的人做得不好，你怎么可以跟着学呢？诡异的是，高虹安声称她的男友是24小时的全时段助理，加班费领好领满，却同时在永龄基金会当董事长特助。如果男友已经在立法院领全薪，那郭台铭永龄基金会一年给600万到底是什么？在立法院领的钱，连他在鸿海要交的税都不够了，大的也要，小的也要，这是现在是很明的事情。你不能搞一个企业门神放在你这里啊，他怎么可以在鸿海一个月领50万？然后在你那边当24小时 on call， 不是很好理解了。助理捐30万当公积金是自己欢喜甘愿，但钱是你可以用，但责任统统和你无关。脸不红气不喘讲出这种话，不知道有多少人买单。记者黄文君、徐国豪 SNG 小组台北报道。高虹安的密账、高虹安的小金库、助理费是不是有没有爆料的呢？首先，这是民众党新竹市的候选人高虹安，就是最近啊，因为这件事情让他的声望、民调开始往下啊，被质疑说有诈领助理费的争议。那他有出来开记者会。我们先说周刊爆料了什么？首先来看这边13页的内账，高虹安知不知情？接下来更多的爆料，25个内部的秘密档案。另外呢，他里面说有9张是。高虹安亲签过的立院请领名单，更证明呢，高虹安对助理每个月向立院申请的薪资金额是完全知情的。但是呢，高虹安在记者会上，其实他有说很多，包含了他认为呢被揭露的内账资料很容易被改，他质疑这个档案的真实性，还说公积金的制度不是我发明，事实上呢也是延续以前的立委办公室。他举例说，前立委吴成典涉嫌诈领助理费却判无罪。但是呢，今天他的这个跟他一样要出来选新竹的，好，包含林根仁说。扪心自问啊，诚信破产啊，尤其是呢，有很多大家希望他说清楚的事情，比如说吹哨者联盟出来大爆料的，他说本来呢是由林根仁要交给检举的资料，没想到喊咖，让成员们就怒将爆料的证据、做账的手法完全的公开。好，到底里面还有什么样的不可告人的地方呢？好，还有林根仁的这些大爆料，那吹哨者就认为说，高虹安接下来你有什么话，好，你就去跟检调说吧。的确让大家感受得出来，新竹的选战真的白热化。那国民党主席朱立伦陪林根仁去扫街的时候呢，他就说下架民进党才是国民党的目标。那林根仁是提到高虹安的这整期案子，不论里面有多少的秘密，进入了司法程序，希望高虹安一定要去面对。那民进党的党团总召柯建铭也直言，要高虹安解除委任律师，直接认罪，不要再凹了。之前大家都认为说，就是新竹有可能是比较算是双重罪决。那如果现在高虹安的争议越爆越大，现在这个局面有没有可能已经改变？最近我们内部的民调啊，根仁的这个民调一直在上升，呈现一个上升的趋势啊，表示越来越多的选民还是认同在地实实在在、脚踏实地、清清白白的林根仁，大家愿意给根仁这样的机会。之前的就是大林哥，他其实就是有先来就是做这个助理费争议的，就是算是一开始。那现在随着这个资料越爆越多，你自己会建议说大林哥这边再继续打这个议题？
我想我们的目标是共同的目标，新竹市民是要换党换人做，是下架民进党。我想民调是作为我们这个选举步调的参考，我们最近在取得市民的支持的这个路程的拜托都得到很多的回响，很多市民都用加油招手来给我们鼓励，我们一定有信心赢得最后一战。之后那个高虹安这个案子，您这边的态度是怎么样？会继续来打这个议题？我想这个已经案子已经进入司法程序，希望我们高候选人一定要去面对。当然我们一定要用实实在在的脚步来取得市民的支持。我想市政的愿景，我们的主轴很简单，舒适减压，希望大家相信林根人，新竹一定会更好。大哥，还有一题，就是外界有评论说，这个我们没有继续打高虹安，是会让这一次失去夺回新竹的机会。你看，我想下架民进党是大家最重要的课题。过去的民进党执政，我们提出了八大弊端。我想这一段时间，我们要把八大弊端让市民知道，也让市民共同来监督，共同来打弊。我想不单单要打弊之外，我们有八大先例，希望新竹市能够把过去的弊端找出来。今天镜头看又很多资料，只能对这个高虹安的案子用四个字来描述：高虹安，你赶快解除律师委任，辞这人罪，不要再凹了，就是如此。好，再来，你觉得小智这一番话有没有在凹呢？好，这也是在网络上最近呢，在 gossip 版大家在讨论的。林智坚呢这一番话引发热议了，因为网友呢在这个八卦版发文，他截取了一段呢前新竹市长、新竹大家长哦，林智坚跟沈慧虹开直播的片段，林智坚就开始夸赞那个新竹产矽，所以呢有了玻璃产业，也因为新竹产矽，因此有了半导体产业，成了半导体重镇。哇塞，不少网友开始开酸，这是什么鬼逻辑？是文组天才吗？好，很多人就直接还贴出那个戏的这个生产精炼的这个过程，很多人也说如果没有经过精炼的话就只是沙子而已。那王宏威呢也在脸书大酸呢林智坚是不是草包。好，我们这以上都是他说的话，大家帮这个林智坚截取出来的啊，当了八年的新竹市长，那现在呢宏威姐也认为说他怎么会连新竹产什么都不知道呢？念了这么多年的中华大学的理科论文，还抄袭竹科的报告，他不但是草包，还是一个不自觉的草包。他还说啊，沈慧虹，你再跟他混下去的话，你也准备完蛋。好，我们接下来就来看一下封关民调。好，封关民调的预测呢，这份是来自林传媒的这个民调。我们先来看一下，目前呢，在新竹其实最高的还是高虹安，来第二。目前第二高是民进党沈慧虹，国民党林根仁呢27.7%的支持度，可以感受得出新竹市长选情非常的激烈，也成为呢首都之战之后另一个焦点，蓝白绿三强争霸。那高虹安刚才讲过了论文抄袭事件，那么这个沈慧虹大家也一直说他好像摆脱不了小智，好像似乎在新竹各有各的问题，尤其是落跑市长林智坚留下的执政包袱。那么林根仁呢选前投下震撼弹，他说近期改打市政牌，猛攻绿营执政的弊端。新竹封城这一战三强争霸，意外成为九合一大选最受瞩目的一战。干人斗帅，干人干人干人斗帅斗帅斗帅。昔日新竹对绿营来说是蓝大于绿的艰困选区，但2014年林智坚在选前100天被征召，民调一路狂落后，连自己都没想过会当选，最后却以1000票险胜对手许铭才。林智坚以39岁当选最年轻市长，2018年更以49.56%得票率高票连任，彻底扭转封城蓝绿版图。这回蓝营派出草根性强的林根仁对战民众党的高虹安，同样有着年轻优势，民调迅速看涨。尽管民进党狂攻他论文抄袭，但他用这样的口气回击：我高虹安今天从小到大
北一女、台大不说，我们师大也是榜首进去，台大是匪逃匪，学术成绩第一名毕业。不过林根仁在选前投下震撼弹，爆料指控高虹安涉嫌诈领助理费，瞬间将态势扭转。没有交代清楚，说为什么可以领16万？面对媒体提问，高虹安一改过去坦荡态度，几度快闪。高虹安在这个时候声势很高，意气风发，可是他就开始犯错了，高虹安的傲慢就出来了。这些质疑表示什么？表示林根仁所有讲的东西都是真的，因为你没有办法去答复。选战风向改变，原本民调落后的林根仁后期改变策略，从棒球场检视到动物园，狂攻民进党执政弊端。林志坚、沈惠宏绕跑二人组，他们到底做了多少的事情，有多少的弊端？民进党的沈惠宏身为林志坚的副手，有中央的庞大资源，但恐怕也甩不掉林志坚留下的执政包袱。支持沈惠宏就是支持周玉蔻。全台最年轻、高学历、人口最多的新竹，谁能抢到最多年轻选票？媒体人说，关键在这。跟人往上，而又没有办法超越沈惠宏的话，那沈惠宏基本上最后没有犯错的状况下，可能就新竹还是绿营的这个地盘。三强鼎立，局势瞬息万变。蓝绿白谁能抢占版图，就看封城这一战。记者黄怡俊、林佩杰新竹采访报道。刚看到扣扣姐跳出来，大家有心有戚戚焉吗？好，来，我们刚才来做一个更正。高虹安呢，在这个林传媒的这一份民调，新竹市长得票率的估计当中呢，好，他的得票率预估哦，这告诉各位，这预估哦，37.86%。那沈惠宏是34.45%，林根仁是27.70%。不过呢，到开票最终的时候，才会有最后的答案，这一切都只是预测而已。我们最后再来看预测有没有准喽。我们来帮大家科普一下喽，水神跟病毒或家中的细菌作用之后，就会还原成水，不会残留，也不会污染。如果家中呢有银发族、有儿童、有孕妇都适用。如果您想购买的话，当然会在快点购购买才是最划算的。